Hi， 我是 Jeffery。啊，我是静昌。上次对我说过的谎是什么？我没说。你说过蛮多谎的呀。你觉得十年后的我们会怎么样？就两个老妹啊，都吵到半夜不能睡，喝酒，每天都在喝酒，每天都有不同的名义去喝酒。你喝我就不讲啊。啊，我不讲我喝啊。那你不讲你还要再喝啊。剩下给你干杯好了，不要浪费酒。